江南一隅的南唐社会为何会成为当时全国的文化中心，被后世誉为开宋词一代风气的词作大家又究竟是谁呢？敬请收看百家讲坛系列节目《国史通鉴·宋元时代》第四集《南唐兴衰》。李昪作为南唐的开国君主，他止息干戈，保境安民，让整个江南地区在烽烟四起的五代时期免受了战争的荼毒。虽然李昪息兵抚民的举措被当时的朝臣看作是胸无大志，甚至被戏称为田舍翁，但他却丝毫不为之所动，始终推行与民休息的策略，有效地避免了长期以来中国南方的兵连祸结，人民得以休养，经济得以发展。也正是从这时起，江南地区才逐渐成为了人们眼中的堆金积玉地、温柔富贵乡，这也为日后的北宋皇朝打下了坚实的经济基础。那么在当时富足安逸的南唐国内，究竟发生了哪些有趣的故事？在李昪去世之后，与民休息的政策又是否得到了延续呢？江西师范大学教授方志远做客百家讲坛，为您倾情讲述系列节目《国史通鉴·宋元时代》第四集《南唐兴衰》。我们上一集说，徐知诰恢复自己的本姓，姓李，把名字也改了一个，叫做李昪。那么国号改为唐，表示继承隋唐的那个唐，这就是历史上所说的南唐。虽然如此，但是李昪呢，并没有忘记徐温的养育之恩，更没有忘记徐温的这个提携之情。他建国号唐以后，追赠徐温为南唐的义主。那么李昪在做了几年皇帝以后，他去世了，这后来人们称之为南唐的先祖。先祖李昪去世，他的儿子李璟继位，这就是我们知道的南唐的宗主了。和李昪没读什么书不一样，这个李璟呢，从小接受过很良好的教育，开始是文艺青年，后来成为文化人，开始为太子，后来为国君，那么就有诸多的文化人追随着他，那么其他各地的文人也闻风而动，纷纷来到南京。所以那个时候的南京，它不仅仅是整个东南的政治中心，而且成为全国的文化中心。在所有来到李璟身边的文化人中，冯延巳可以说是其中的代表。那么这位冯延巳，他比李璟呢大十多岁，二人之间的关系可以说是亦师亦友。李璟做太子的时候，冯延巳就是他的长书记。说这个是长书记，我们可能会想到赵普曾经就是归德军，也就是赵匡胤的长书记，所以冯延巳至于李璟来说极其像赵普至于赵匡胤。但是赵普是没有读多少书，所以自己说半部论语治天下，冯延巳却是饱读诗书，不但文章写得好，不但书读得多，而且特别善于辩论。尤其是他最大的长处是填词。那么什么叫做词？这是继唐诗之后中国文学史上又一个新的样式。那么唐诗经过李杜、大李杜，经过小李杜，它发展的空间要想攀登新的高度也就非常难了。所以有一批文人呢另辟蹊径，在诗的基础上
在五言在七言的基础上打破那个格律，随着音乐随着节奏的变化，它可以加一点字也可以减一点字，那么于是把它叫做长短句。当时晚唐的时候最著名的是温庭筠，但是谁也没有想到这样加几个字改几个字，经过无数代人，经过多个世纪的这种发展和传承，竟然开创了一片新的天地。什么天地？词的天地。所以宋词继唐诗之后成为中国文学史上的又一个创举。那么冯延巳正是这个过渡时期一大高手。那么大家说这个冯延巳他究竟厉害到什么程度，我们看看有两位著名人物的评价。晋人王国维那是国学大师了，王国维称冯延巳的词开北宋一代风气，宋词的风气是由冯延巳开的。还有一个说得更加绝，晚清刘熙载怎么说的，说冯延巳的词言同书得其俊，言同书就是言书，欧阳允书得其深，这就是欧阳修了。欧阳修和言书是北宋的一代词祖，但是在刘熙载看来他们各得冯延巳的一个方面。当然我未必同意这个刘熙载这种说法，但是冯延巳的词确实是清新典雅。寒山壁，江上何人吹一笛，扁舟远送潇湘客，芦花千里霜月白，伤行色，来朝便是关山阁。很多人为这一首词所圈套。冯延巳，字正中，是南唐最为著名的词人之一。他的词作结构缜密，音律婉转，为日后宋词的发展奠定了坚实的基础。心若垂杨千万缕，水阔花飞梦断巫山路，清新绮丽的词句写不尽心中的孤寂忧愁。芳草满园花满目，帘外微微细雨龙庭竹，曲意婉转的意境开启了婉约派词作的先河。柳永、李清照等众多宋词大家都深受冯延巳的影响。不仅是冯延巳，当时的南唐中主李璟也为后世留下了不少瑰丽的诗篇。那么李璟与冯延巳会在诗词唱和上碰撞出怎样的火花？同处当时南唐权力中心的他们，又是否具有与文才同样出众的政治智慧呢？那么南唐宗主李璟正是冯延巳的词友。在南唐史里头记载了这么一个故事，说那个有一天李璟把这些词友们请到宫殿里头，大家喝酒，酒至酣处，大家极其的高兴，陡然间李璟拉冯延巳开涮了，指着冯延巳说：“吹奏一池春水，甘情何时？”风徐徐而来，把平静如镜的池水吹起微微的波澜。这个景色真是很美，但是关你冯延巳什么事情？这个冯延巳也有意思，不动声色回了一句，回了一句什么？说未如陛下小楼吹彻玉生寒。众人开怀大笑，我们觉得一点都不好笑，有什么可笑的？因为我们不知道他们之间的来历，因为这两句词它都是有来历的。怎么个来历？我们先说吹奏一池春水。冯延巳有一首著名的词，这首词的名称
词牌叫做夜惊门，我们看看，说风乍起，吹皱一池春水，闲影鸳鸯相近里，手罗红杏蕊，倒雅栏杆独倚，低玉搔头斜坠，终日望君君不至，举头闻鹊喜。那么吹皱一池春水就由此而来，那么说明冯延巳的这个词宗主李璟他是非常熟悉的。不仅如此，李璟也有是非常著名的词，这个词词牌叫做山花词，我们也看看。汉道香消翠竹残，这个竹子有些版本上说叶子，西风愁起绿波间，环宇韶光共憔悴，不看看，细雨梦回鸡塞园，小楼吹彻玉生寒，多少泪珠何血恨已阑干。那么这一字词被人们视为可以代表李璟的词典，几乎是最高水平。那么冯延巳啊，他的词名比李璟要大，但是他非常谦虚，说我这个吹皱一池春水再怎么起微澜，也不如陛下的吹彻玉生寒，这个马屁拍到恰到的好处，所以众人开怀大笑。但是对于南京城里君臣的这种戏谑，南宋的诗人陆游不以为然。陆游在自己的《南唐诗》里头做了这样的评语：时上拜不知国己亡，稽首称臣于敌。这个时候连续打败仗，正在向后周称臣，奉其真朔以苟岁月，而君臣相悦如此。那么国家事情不可收拾，那么君臣之间还在这里相互戏谑，什么名堂？当然我们应该说，陆游的这一番议论，他不仅仅是针对南唐的君臣，而是借古讽今，是含沙射影，是说南宋的君臣面对着女真人的南下，还在惜夫歌舞几世雄。李璟自己是文化人，又任命冯延巳这个大词人为宰相，所以这君臣就奖罢了许许多多的文人在南唐的官场之上，因此整个南唐的政治也就充满了文人政治的特点。但是不能不说，所有这些文化人，所有这些希望名垂青史的这些南唐的君臣，严格说起来是很难成为政治家的，充其量是文人政客。大家说政治家跟政客还有区别吗？当然有区别。政客和政治家他们有共性，什么共性？热衷于权力，热衷于政治，而且行事的方式也往往相似。但不同的在哪里？不同的在，如果真正的政治家，他在热衷于权力、热衷于政治的过程中，他关心民生，他关注社会是否安定，他以民生和社会的安定作为自己一切政策的出发点。文人政客不是这样，他为了一己之私，可以不顾民众的死活，那就是政客和政治家的区别。当李璟和冯延巳这批文人政客，他们把自己创作诗赋、创作词的这么一种浪漫注入到政治之中去的时候，那么就变成一种张狂。在当年称南唐的先祖李昪为田舍翁的，就是这位大词人冯延巳。那么当到他的好友兼学生李璟做了君主以后，他和他的同道就拼命地唆使李璟，你不能再像你父亲那样胸无大志做田舍翁，应该胸怀大志
做一代子英主。他们的这番鼓捣也正合李璟的下怀。而这个时候啊，北方正在出现动荡，正处于后晋、后汉、后周的交替时期，而北方又有契丹南下，曾经一度占领过开封，所以中原的政权他无暇南下。而在南唐的东南和西南，东南的福建，西南的现在的湖南，正在发生动荡，所以开始用兵了，也确实用兵的好时机。先灭闽，也就是福建，然后掉过头来灭楚。南唐的这个疆域在这个时候达到极盛，但是不得不说，由于南唐兵在攻打湖南的过程中烧杀劫掠，所以招致当地民众和官员的层层抵抗和反击。那么虽然楚地被占据了，但是他留不住，南唐兵不久就从楚地撤兵，那么楚重新独立起来，所以这场战争可以说得不偿失，不但耗费了大量的国力，给民众也带来了苦难，加重了负担。尤其严重的是，在这两场看似胜利的战争中，使得这些文人政客们更加张狂起来，更加视民生为土芥，更加视战争为儿戏。那么冯延巳他不仅仅是说先祖李昪是田舍翁，他要表扬宗族李璟。怎么表扬宗族李璟的？说过去我们的那个老皇上先祖李昪在和后晋的一次战争中才死几千人，竟然难过的吃不下饭，如此格局怎么能够成大事？那么批评完了老子，表扬儿子，说今上，这个今上就是李璟了，暴尸数万以外，所谓的暴尸数万以外就是打楚，而击求燕落无意平日，真英主也。一个为战争的失败来承担责任，难过多天，结果被指责是田舍翁；一个外面用兵，数万军士在外面全部体恤，自己吃喝玩乐和平日没有什么不同，竟然得到高度的赞扬，那便是英主。这种逻辑大概只有像冯延巳这样的文人政客可以说得出来，但是能够接受这种逻辑的在中国历史上倒不仅仅是李璟一人。这些人完全不知道祖宗创业的艰辛，完全不知道真正的战争是如何的残酷。后周世宗柴荣在西征蜀地之后一鼓作气，于公元956年至958年先后三次挥兵南下。柴荣命赵匡胤等将领率领禁军征讨南唐，兵锋所指，势如破竹。在短短两年的时间里，后周军队就接连夺取了扬州、亳州等江淮地区的十个州郡。曾经灭闽平楚不可一世的南唐军队，在后周军队的面前也只得节节败退，显得不堪一击。如此的战果不仅给一直以来视战争为儿戏的南唐君臣以极大的震惊，也让强盛一时的南唐政权从此由盛转衰。那么面对后周的虎狼之师，南唐君臣究竟会做出怎样的应对呢？等到一知道战争的厉害，知道战争的残酷，立即转变态度。转变什么态度？由好战而转为畏战。怎么畏战？三个措施。第一，把后周还没有来得及占领的江北的另外四个州，
处于现在安徽的西部和湖北的东南部四个州，统统送给后周，上表称臣，这是第一个举措。第二，派冯延巳带着白银，带着绢帛，带着粮食来到扬州，因为周世宗蚕荣正在扬州，来到这里耗军，希望后周息兵霸占。第三，南京也觉得不好待下去了，怎么办？选择了另外一个地方，现在的南昌。当时的洪州身为南昌府，定为南都。那么到了公元961年，李璟让儿子在南京镇守，自己带着文武百官从南京迁都到南都南昌。但是这一来失望了，南京的城市那是何等的繁荣，南京的宫殿那是何等的雄伟。那么结果李璟极其的懊丧，文武百官也怨声载道，倒不是说他们甘愿到南京去抗御后周，而是舍不得南京这个繁华之地。两个月后，李璟死在南昌。李璟一死，就把这个残破的半壁江山完全撂给自己的儿子，这个儿子比他自己还著名，因为他就是我们知道的南唐后主李煜。南京成为中国的文化中心，李煜又是一位大诗人，但是当时的文化人不仅仅擅长词，南唐还出了一批著名的画家，其中董源、徐熙是他们代表，前者被称为南派山水画的开山鼻祖，而后者的花鸟画被认为当时冠绝一时。还有一位叫顾闳中的所画的一幅画叫做《韩熙载夜宴图》，成为千古流传的名画。那么画中的这位人物也就因为这幅画而著名了，他的名字叫韩熙载。如果不是这幅画，大家可能不知道他的名字。此人本来是北方人，是现在的潍坊人，世代出身将门，但是由于各种原因，在后唐的时候他举家南奔，要投靠徐温掌控下的吴。他的一个好朋友叫李谷，就送行。大概李谷在这个送行的过程中一直在劝他不要南奔，留在北方。但是这个韩熙载说了一句豪言壮语，说江左用我为相，如果江南的政权用我为宰相，当长驱以定中原。你看何等豪情壮志。李谷被他说火了，也说了一句话，说中国用武为相，如果中央的朝廷让我为宰相，取江南如探囊中物耳，我要取你江南就像探囊取物一样那么容易。到了后来，李谷确实做到了后周的宰相，但是南唐也并不像探囊取物那么容易。韩熙载并没有做宰相，也更谈不上长居中原。什么原因？这幅图就是原因。什么图？韩熙载夜宴图。这幅图用长卷的方式展示韩熙载他的一家和他的友人如何的宴乐，如何的张狂，如何的奢靡。有很多学者为韩熙载辩护，这当然是有感情的，一个他做官还比较正直，另外这幅画太出名了，我们不能让这幅画来说画一个反面人物，而韩熙载也确实不是反面人物。有人甚至说他这种奢靡实际上是做一种假象，做这个假象给南唐后主李煜看，以避免李煜对自己的猜忌。但是我觉得这个没有太大的道理，南唐的社会就这么的奢靡，南唐的社会
就这么张扬。而韩熙载的生活方式也恰恰是宗族李璟和后主李煜的生活方式。南唐可以说是一个为艺术而生的朝代，在两代国主李璟和李煜的带动下，南唐在文学、美术、书法、音乐等方面都取得了令世人瞩目的成就。但是仅凭艺术上的发展却根本不足以支撑起定国安邦的重任。而正当南唐上下沉溺于声色犬马之时，北方大地上却迎来了一位真正志在天下的英雄，他就是刚刚黄袍加身的宋太祖赵匡胤。在赵匡胤的心中，只有一统破碎的江山，让天下重归于平静，才是他的志向所在。那么宋太祖赵匡胤会采取怎样的策略来实现自己统一天下的抱负？他的第一个目标又会不会是经济富庶的南唐呢？请继续收看第四集《南唐兴衰》。从北宋开始一直到我们现在，都流行着一种说法。一种什么说法？说赵匡胤建立北宋以后没有继续后周世宗柴荣长驱北上夺取燕云十六州的这么一种伟业，而是赵普一起制定了一种方略。一种什么方略？叫先南后北的方略。先把南边扫除，然后再和北边去争锋。但是这种流行的说法我看没有道理。第一，赵匡胤和赵普并没有刻意制定一个什么先南后北的方略。第二，后来事实上的先南后北完全是形式的触动，而不是主观的位置。如果要说到有先南后北，倒是另外一位人提出。谁提出来的？王溥。但是也不是先南后北，而是先易后难。在后周的时候，王溥向后周世宗柴荣上了一个评边策，提出八个字的方略：攻取之道从易则始，谁容易我就先取谁。实际上这也是古今中外所有军事家的用兵之道。如果不是到万不得已，不会说一开始就向强敌寻战，那不是找死吗？所以必须是先易后难。但是虽然王溥说到先易后难，而且还提出谁最易，南唐最易，所以后周世宗柴荣连续对江北用兵，夺取了14个州。但是夺了14个州以后，他停下来转而向北。那么赵匡胤建立宋朝以后同样是先易而后难，但是他没有选南唐下手，而是选比南唐更易更弱的一个政权下手。这个政权叫南平，在我们现在湖北的荆州。公元962年，这一年是赵匡胤在位的第三年。现在的湖南，后来复国的楚，发生了事情。发生什么事情？动荡。结果他们的国楚巡视一下，东边的南唐是死敌，北边的南平力量不够，于是向北宋求救。我们有一句话叫引狼入室。那么赵匡胤君臣绝对不会放下这么好的机会，于是大兵南下。那么宋军大军向湖南开拔，但是却行文湖北，行文南平，说准备在荆州城外借道而过。就这个借道在南平城引起了争论，有将领认为
兵到诡诈，所谓的借道不得不防。那么这一个意见受到重臣申光宪的严厉斥责。申光宪说了这么一段话，说中国自周世宗时已有浑逆天下之志，况圣宋受命，真主出焉，王师起义当也。这个申光宪呢，他伺候了南平的三代君主，所以可以说是位高而严重。当时南平国的国主叫高继聪，是第一代国主高继兴的曾孙。那么这个时候也年纪轻，没有政治经验，加上南平国比较小，他一直恪守着四大两个字的方略。四大什么意思？谁的国力强，我们不跟你打了，我们给你称臣，我们给你进贡。那么在这个情况下，高继聪采纳了申光宪的建议，那么为了表示自己的礼貌，亲自来到荆州城外进行交迎。这个时候宋军前锋已经来了，完全出乎高继聪的意料之外。宋军一见荆州没有设防，立即进城夺关。高继聪一看，这个王师竟然这样不讲道理，匆匆忙忙也顾不上礼数了，把宋军的主帅副帅撂在城郊，自己匆匆忙忙进城。但是一到城下抬头一看，城头遍换霸王旗，已经全是宋朝的旗帜了，南平国就这样稀里糊涂地灭亡了。那么宋军继续南下，湖南这个时候事情自己摆平了，于是行文阻止宋军的南下，但是请神容易，不但送神难，要主助神也是难的。宋军先下巴陵，再下长沙，楚国这个时候真正灭亡了。在接下来的几年，宋军先夺四川，灭了后蜀，南下两广，灭了南汉，剩下的就是南唐和吴越了，兔死而狐悲。南唐的后主李煜看到这么一种形势，为自己的国家极其的担忧。那么一面不断的寄自书赵匡胤，送礼，降低身份，不但是在他父亲的基础上，他父亲已经降为国主了，而且希望得到宋朝的册封。册封什么呢？册封他为王，希望和宋朝保持一种以小事大，但是和平共处的这么一种态势。但是他担心北宋偷袭，所以暗中加强战备。他的这两手，赵匡胤洞若观火，所以说你既然称臣，那么不妨到开封城来一趟，我们共叙君臣之谊。但是李煜不敢去，怕去了以后有去而无回。李煜不去，这就给赵匡胤宋兵南下提供了一个极好的借口。当然就像我们刚才所说的，实际上不需要任何借口，你说有理也好无理也好，宋军南下是必然的。为什么必然？我们看一看欧阳修是怎么评价当时的形势。欧阳修在《新五代史》里面说，王者之心，天下必归于一统，岂可来者来之，不可者伐之，见伪假怯，其余扫荡一贫而后已。当中原统一以后，南方的那些所谓的小政权小国就没有理由再存在了。你如果归附，那是顺应形势，你如果不归附，那只有一种办法解决。什么办法？武力统一。欧阳修甚至记载了他从顾老那里听到过的一个故事，这个故事很好玩，说李煜为了保全南唐，为了让北宋
斩款南下，让一位名叫徐铉的为首，组建了一个谈判班子，谈判的团队都是一流高手，要说服赵匡胤不要南下，要保留南唐这一脉血脉。那么这个徐铉呢，在当时也是以辩才著称，所以到了开封以后，和他的团队进行了反复的讨论，如何来让赵匡胤改变主意。结果这个信息也传到赵匡胤那里了。等到接见的那一天，果然这位徐铉侃侃而谈：“礼遇无罪，陛下师出无名，我们贡也尽了，格也降了，臣也臣了，没有任何不符合礼数的地方，所以无罪。你如果出兵，那你就是无名，无名之师就不是正义之师。”赵匡胤听了以后觉得很好玩，招呼他上来到台阶上再说，以尽其说。徐铉很高兴，来到台阶之上继续侃侃而言：“欲以小事大，孺子是父，未有过失，你凭什么要讨伐他？奈何剑法？”自己也说，越说越振奋，但是忘记了一个常理：言多必失。等他陈述完了以后，赵匡胤冷不丁、轻描淡写说了一句话，说一句什么话？说：“尔为父子者，为两家可服。”您刚才说师出无名，您刚才说礼遇无罪，口口声声说以小事大，如以子事父，那么难道父子之间还要长久分离吗？难道不是一家吗？洛阳修从顾老那里听到的故事说，赵匡胤就这一句话，能言善辩的徐铉哑口无言。当然还有另外一种说法，另外一种记载是徐铉并没有这么不堪，继续侃侃而谈。当然论辩才，赵匡胤还真不是对手，把赵匡胤说毛了，无理可讲，哪里有什么理可讲的，就一句话：天下一家，卧榻之侧，岂容他人酣睡。天下要一家了，不可能留下什么这个政权那个政权，就这一句话把整个南唐的君臣打懵了。那么李煜和他的臣子们如何来应对宋军的南下，如何来应对这么一种极其危急的状态，我们下一集再说，谢谢。